哦吼，猪哥搞空调只搞辣空调。今天去一个小区移一台内机啊，在广东这地区啊，到处都需要交停车费的，哎，太难了。你永远不知道这个单能不能挣钱，但是停车费一定要交。做个柜子，这个它不是家柜子做的，这儿不是就挡了吗？哦，因为你看，就是能从上面，因为这个线它有这么长，应该是可以拽过来一些，你看。哦，你要往这边移是吧？啊，移一下就行了。如果换灯管还有那个移机高工费240，那就540了。没事。我是担心你空调老了。换个新空调。哎，你刚才看了上边，如果换它那个位置是不是留得很窄呀？是留的稍微有点窄。那你到时候换好换了。可以的，可以换。本来客户叫我们过来把内机稍微移一点距离，然后可以装柜子，但是考虑到空调已经使用了10几年了，年份太老了，决定换一台新的了。本来我得发个货拉过去，算了，省30块钱嘛，自己来拉吧。啊？没去严，就是进来我才过来拉。之前这台旧空调是美的的，用了10几年了，现在换了一台格力的1级能效的梁之庆变频空调，毕竟是自己家用的，又不是出租的，换个好一点的，是吧？以后都放心一点。把空调内机挂好就可以装外机了。旧空调的内机，我去拉空调的时候，我搭档已经把它拆下来了，但是主机还没有拆呀。这里位置稍微有点复杂，需要下神来操作。这里本来就是我现在下神的这一个位置，一个大平台的，用来放空调主机的。但是这几层楼的业主把这一个大平台都扩建出去，应该属于违建吧，嘿嘿。这样的话，业主室内的使用面积就增大了很多，但是空调就麻烦了，留给空调主机的空间太过狭窄了，要不然的话，这种位置应该是一个大平台，不用放绳下来都可以轻轻松松的拆装安装都可以的。话说回来，这台美的空调也是用了10几年了，也该把它报废了。好不容易把这台旧的主机弄下来，现在把它吊上去，慢点，吊上去就可以把新的主机放下来了，放下来安装就很快了。好，等一下，放。这个墙壁是泡沫墙啊，你想打支架也不敢打呀，只能按照原来的位置安装回去就算了。OK 了，真空也抽好了，空调总算装好了。今天捡了一台旧空调，卖了一台新空调啊，旧空调只能当废品卖了。把工具收拾一下，准备收工啊。这种季节，这种时候，每天能有1台2台的空调来做一下，已经很不错了。哎，拜拜。